6.13%，全国有超过67万人没工作。但是主计处表示说，失业率已经接近高峰了，九月份的数字应该就会下降。拿着号码牌到柜台办理失业给付。原本在出版社工作的周先生，几天前遭到老板资遣，而失业在家的周太太，这几个月来也找不到工作，全家顿时失去经济来源。夫妻俩下午急着到就业服务站找工作。现在都，大部分都不容易找，年纪比较大，比较不好找。办公室办，还有就是工厂的，就全部都找，也是都没有。受到毕业潮的影响，八月份的失业率6.13%，比上个月增加0.06%，失业人数67.2万人，也比上个月多出9000人，创下民国67年以来新高。而今年一到七月平均薪资43836元，比去年同期下降7.16%，也是创下民国69年以来最大降幅。主计处说，八月的失业率已经接近高峰，九月应该有下降的可能。以目前的趋势看的话，应该九月会有下降的空间，就是目前的未来的景气的一个状况的话。至于八八水灾，由于灾区的就业人数大约20000多人，所以主计处预估在总体失业率中比例不高，所以影响不大。主计处表示，随着全球景气和我国出口逐渐好转，企业雇用劳工的意愿增加，都有助于就业率。记者陈小青、陈昌维台北报道。